欢迎收看《前线100%》。美国总统川普今天把贸易战火，整个的火烧到了欧洲、法国，所以啦，大家可以揣测，欧洲的经济将会在下半年甚至明年越来越差。没在怕的，因为他们说还有可能再降息呀、印钞票啊，因此经济就会好吗？错，告诉您，今天我们的央行总裁杨总裁一语道破。全世界每一个国家，但包括台湾在内，所使用的宽松的货币政策，刺激该国的经济，这个做法不好意思，已经濒临极限了，好可怕！所以欧洲国家啦，这么多的国家，以为降息刺激经济就绝对有效吗？不尽然。到底杨总裁看到怎么样的警讯？还有贸易战火现在烧到了欧洲，又是情况如何？前线两个重要的独家议题，待会头马上为您追出来。上个礼拜五，前线承诺过您，炫哥要告诉您，到底美元升贬跟美股强弱彼此之间的关系。今天我们就来这么说喽。抓出了美元跟美股的彼此关系之后，那么资金的流向呢？亚洲股市呢？台湾的股汇呢？全部为您说出来了。炫哥带来的另外一个大家屏息等待的下个礼拜一。国民党总统候选人初选结果将会在下个礼拜一的早上11点公布答案。您知道结果会是谁吗？哪个人会胜出吗？当然不知道，但我们前线今天可能会知道哦，因为股价会说话，股价先说了什么话，然后今天看到什么讯号，下个礼拜一公布答案的时候，这些的股价又会如何展演呢？前线今天带给您第二个大独家。如果您有去关心 ETF 市场，会吓了一大跳，很恐怖哦。最近国内投资人狂追买一档金融债 ETF， 到底是哪一档？这么追买会不会掉入什么陷阱呢？大家狂买有没有道理呢？还有一点哦，全世界大家都宽松的货币政策，所以各国央妈撒钱之下，现在您追买债或债的相关 ETF， 会不会藏了什么的危机？你会不会买贵了呢？压轴的专家为您从债的 ETF 说清楚，赶紧请进来。美元美股关联性，炫哥准备好了，炫哥你好，晚安。主持人好，各位投资朋友大家好。杨总裁的担心，成龙大哥知道，成龙大哥您好。主持人好，大家晚安。还有我今天没讲反向，对不对？准备好了啦。第9集，汉城跟您分享，汉城你好。主持人好，大家好。这些性的 ETF 有危机吗？齐芬姐你好，晚安。阮安好，大家好。人在嘛？请看大盘，大盘今天呢收黑了19点，收10824，下跌，但量没有明显缩下来，这个价量还算是安全值吗？我说人在嘛，所指的是昨天呢。奎国大哥帮您画的，今天听炫哥说了，仍在这个箱型区间来回摆渡吗？还是下个礼拜有办法突围呢？这个区间就是您所看到的标题，上面10914，下方10645，会这样还是这样呢？我的担心是因为外资。短短2天而已，就只有2天期现货外资做多，怎么会在今天第3天又翻空了？如果它现在翻空了，下个礼拜3本土期货的结算，您说又该怎么办呢？说到怎么办，贵买才是呢。您看贵买今天很特别，过了高点，可是却留了一个有一点点墓碑线，所以到底如何观察两大市场？因为呢，集中市场这个礼拜涨了38点，下个礼拜是这样还是这样？屏息等待，涨多跌少。今天亚洲股市呢红的比较多，先来看陆股。应该算好消息吧？对华为而言，华为呢公布了上半年的营收报告，结果果然上半年营收意外的是在增加，不怕美国对他打的科技战，华为有所突围。他说呢，未来5年，他们已经提列了20亿美元，要拉升华为自己本身的软体工程相关的业务，不要再靠美国相关的半导体这些等等，这是研发费用的大大拉高。另外一个，韩国股市也收高，收红的原因。那是因为带来一点正面讯号，日韩贸易战打得火热。今天韩国官员对外说，美方已经说话了，美方提议美日韩3方进行会谈，大家冷静地坐下来讨论一下日韩贸易战下一步该如何解决。再看一眼，奇怪吧？
大家雅股都红，为什么台股唯独收黑呢？那是因为厉害的我们的央行杨总裁看到昨天晚上的前线欧洲股市的表现，他觉得不对劲了，所以呢，杨总裁一语道破现在全球经济的盲点，我们走在前面，所以我们翻黑了。到底欧洲股市杨总裁看到什么呢？看到这个，请看。昨天如果您看到前线的最后1分1秒，绝对会被吓到了。法国股市走得好好的，尾盘狂杀。我说的是前一天7月11号，德国股市在盘中90度下杀，到最后依旧狂杀做手。德国股市顺着法国股市往下杀，而且现在美欧股就只有德国股市，欧洲最大经济体的它，德国股市是唯一月线掼破掉的。您说重不重要？难道没什么事儿吗？绝对有事正在发生，这就是杨总裁今天的话中话。美国总统川普引爆的贸易战，全球贸易战已经全面开打。先看1、2、3，第一站在这儿，第二站在这儿，第三站在这儿。第一站，美方先对上面加拿大，下面墨西哥开打美墨加的贸易战，现在看似平静，但有点小冲突，至少没什么大的问题。第二战最严重，就是美中贸易战。现在好的是这个礼拜开始在谈判中，不过他们已经预告了，时间会拖很长很长，要有心理准备。那欧洲呢 ？Yes， 他现在打到了第三战，就是美欧的贸易战。我特别帮您凸显了法国跟德国，现在核心问题就在法国身上，看到了吗？法国国会已经通过对美国企业脸书啦、Google 等等啦，将近30家的这些公司课征数位服务税，就是所谓的科技税。预估课征如果真的课征成型的话，将可以带来法国政府5亿欧元，大约175亿台币的这样个年收入。当然，美国吞不下这口气了，美国决定要祭出301的调查，反击法国的科技税。现在呢，德国紧张了，就怕美法之间的贸易战只是欧洲的冰山一角。德国官员说，到最后终将对欧洲全面性的每个国家，包括了最大的德国，会课征贸易关税等等。就是因为这样子，所以德法股市都大跌了。我们想问成龙大哥的是，请看右边，第一个，欧洲的经济之后会不会更弱？下半年甚至到了明年呢？全球通膨无力，处在低通膨，所以呢，欧洲啦等等其他的国家，如果也是低通膨，没关系啊，我们可以降息。所以呢，降息钱很多，至少 GDP 就 hold 得住，通膨也带得起来。想得完美呢？真的可以这样吗？来，请看，现在这些国家，美欧德法中日韩台国家我念过了，请看通膨率、消费者物价指数 CPI， 简称通膨率。您看，有谁达到联准会要求的2%以上的目标值呢？多数没有，所以小于2以下这些呢，都叫做低通膨，甚至呢颜色帮您标出来的，已经有一点点陷入通缩的窘境了。怕不怕？当然怕，赶快降息喽！所以基准利率大家都准备要降，但怎么降呢？有没有看到0？欧洲央行已经0利率了，难不成你要降到跟日本一样负利率水准吗？他们其实已经实质负利率了，要降的空间到底有多少呢？就更甭提了，像这个都还在很低很低的基准利率水准，所以您说要怎么降呢？难怪我们杨总裁会说，我们台湾的基准利率已经掉到1.375%了，你要我降息，再宽松的货币政策刺激经济也有限吧？所以降息真的能够带动这些的国家已经不断下修的 GDP 吗？这是我存疑的。成龙大哥，请上来。因此呢，问1已经看到，但待会儿问2我们再来说，先来解决问1的问题。好，基本上呢，你可以看到现在欧洲啊，也开始对美国的科技大厂开始这个老虎嘴上拔毛。好，因为呢，这个川普最在意的就是说，我们美国企业怎么可以受欺负呢？那这样子的一个行为，虽然只有5亿欧元呐，但毕竟来讲呢，这个就是一个惹怒啊美国的一个动作。没错，因为而且川普在之前已经跟你讲了，你不要这么做哦，但可是他还是这么做，所以我觉得未来啊，这个美国跟欧洲之间之前是什么空中巴士跟波音，对不对？那未来会不会扩及到汽车？这个是欧洲的命脉。所以您的言下之意是，美对法的贸易战
日后美对欧洲那么多的国家，美欧的贸易战势必会成型，也一定会开打。而且最重要就是汽车，如果针对汽车，那真的是把欧洲一巴掌打到死。对，一开始是从飞机开始打。对，所以目前我们就观察这个美方怎么反击。那现在我们当然全世界关注的焦点在于鲍尔的7月份会不会降息。其实呢，讲到这个降息我非常印象深刻。前一任的 FED 主席叫叶伦，叶奶奶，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记得，还记得了哈。那个时候呢，他就不断的在升息，一直升，大概升了9次吧。然后从0.25的利率呢，升到2.25或者2.5之间。为什么要这么升？他当时讲了一句话：我一定要拉高，把利率拉高到一个水准，以应付下一次的经济危机。才有降息空间。对啊，不然我如果不拉高的话，我到时候要怎么降？对，你像那个欧洲。欧洲已经0了，要怎么降？对啊，0利率对吧？所以我美国要拉高一个程度，以因应未来经济上的衰退。对，好，所以现在就有一点好像他的预言，他的规划已经来到这个时间点了。对，但是呢，重点是各国现在都降息风，就是我们杨总裁说的，降息真的能够解决吗？总裁今天讲得好犀利说宽松货币政策刺激经济的效果恐怕濒临到极限。极限的意思就是可能没啥用了啦。对，所以我们来先看全台湾最懂这个利率的，当然就是杨总裁。对，我们先看杨总裁怎么讲他说，第一个就是刚才瑞涵讲的这个。货币政策激励经济成长的效果非常有限，就是说你因为央行管的是货币，对，它能用货币政策来刺激经济，可是他说这一招已经几乎没有用了所以台湾未来可能也不见得会跟进降息市场解读的暗示对，好，那当然他也提到一些台币的部分，因为他管这个利率也管货币嘛那汇率的部分他是说外资进出会冲击台币，而且量太大，速度太快。对，所以呢他会浮动汇率制度去管理它。这个也是我们历年来的央行总裁把话讲得这么白。对，就柳树理论嘛。我控制汇率会变常态市场上解读进场调节汇率将成常态了。对，那我觉得最重要是这一句话就是说，他说目前是低通膨、低利率，所以呢，货币政策不好，但是财政政策应该可以扮演更积极的角色。我们解释一下，什么叫货币政策，什么叫做财政政策。刚成龙大哥说的，央行用的方法，升降息啦、印钞票啦，这个叫做货币政策，因为就是动货币升贬这些嘛，印钞票不是动货币吗？财政政策指的是什么呢？那就是政府吧、行政院吧、总统啦，赶快想办法进行投资啦，吸引外资进来啦，发消费券啦，鼓励大家消费啦，加薪啦，让员工有钱去消费，等等等。政府动作叫做财政政策，就是这些。对，所以他讲的这个是刚好就是说，不是他部会可以做的事情，别的部会呢可能还有努力的空间。行政院啦、财政部啦，总统们努力一下。对，那为什么他会这样讲？我来解读一下就我们下一张字卡就是说，重点来了，他讲经济的问题，其实我画一个这个不要C 加 I 加 G 加 X 减 M， 这是我们常常讲经济的变化，对吧 ？C 就是消费。I 就是投资 ，G 就是政府支出 ，X 减 M 就是进出口。我告诉各位经济的问题这几个面向里面跟这几个都有关系，全部脱离不了关系。对，譬如说第一个，他说需求面上面政府支出不足，台湾的财政有问题嘛，困难嘛，所以你说你要政府多花钱，譬如说举个例子好了，造桥铺路那个就不要讲了，减税我们有办法减吗？我们之前才稍微减了一点啦。你可以像美国这样子大力减税来刺激消费吗？没办法，没有办法。对，所以这是政府支出不足的一个部分嘛，第二个，民间需求疲乏，这个可想而知啦。台湾人民现在真的大力消费、大力买东西，其实我们也很少看到。我们看到东区的店面空置空置率非常高。我看到那个半年、1年租不出去的对。多的是，以前是很热闹，所以现在大家呢砍等内斗了，对，能够减少消费就减少消费，因为对未来生活没把握。对，好，第三个呢就是全球贸易量萎缩。对，我刚才不是讲有一个那个 X 减 M 有没有？就是这个进出口对，那全球贸易量萎缩，这个每个国家呢都不往来了，我们所有东西都自己做，对不对？我也不出口给你，你也不用卖给我，那贸易量锐减了，那 S 减 M 就锐减没了，那经济成长率当然就往下掉。对，刚刚成龙大哥写的那个公式，全球也用这个所以全球的 X 减 M 大家都在掉，全球的贸易总量真的数字显示
降很多。对，那再来呢，就是劳动市场的结构改变。这里讲的就是说，以前我们一般来讲，就是年轻人比较多，对吧？年轻的劳工比较多，但现在大家年纪都增长了，然后少子化，对，年轻人越来越少，老年人越来越多。那这样子呢，在劳动市场的结构就改变了。譬如说，我们讲老年人哦，他的消费基本上来讲会比较少一点，对吧？而且他对利率也没那么敏感啊。譬如说我老人家，我大概呢就食衣住行够就好了。你利率再低，我也不会借出来再去做什么消费，不会啦。对呀。但是年轻人就不一样，所以年轻人跟老年人这个结构不同啊，也对于利率政策影响很大。所以我觉得这个台湾慢慢走到日本的那一条路哦，所以这个是隐忧了啊。第二点就是说资本累积不足，这里讲的资本累积就是投资啊，好，就是我们讲资本支出，对吧？哈，就是我们台湾厂商或者全世界都一样，现在呢投资的部分不足，对，好，那投资不足，那当然未来创造这个产出的部分也减少了嘛。投资不足根源还是在厂商们觉得未来景气看不到乐观，就不投资了，才会这样。那既然大家都不投资了，你利率再低有用吗？没用，我就不借啦。你再便宜我也不借，我借出来要干嘛？放口袋丢掉哦。对啊，我现在肚子很饱，一碗牛肉面从200块变成150块，我现在肚子很饱，我还是不会吃啊。对啊，你就算降到100块，我还是不会吃啊。讲得好。那降利率就是降这个价格的意思啊，没有用啊，资金的价格往下掉，我还是没有办法吸引我去投资，没有办法吸引我去借钱。这就是为什么低利率的环境之下，印钞票低利率，可是呢，通膨老带蹦不起来。你还记不记得我们上次讲过那个菲利普曲线早就失准了？联准会主席鲍尔也明讲说，其实呢，通膨跟就业之间的这个关系呢，全部都已经失效很多年了。菲利普曲线就刚才大哥说的，本来失业率很低，大家有工作，应该呢东西要变贵，结果现在失业率呢很低，就业率高，可是偏偏东西价格起不来，所以这就是刚刚说的失真情况。对，没有错。所以现在货币政策变得很多东西都很无力了哈。那最后一点就是说，缺乏重大的创新。没错。譬如说汽车，你会发现我们喊电动车、喊无人车喊很久，但是商业化还没有看到。对。手机也是到现在陷入停顿，好像5G 呢又有一个世代还是要等待，所以缺乏创新。那缺乏创新，当然就是需求就不足。好，所以从这几个面向，这是杨总裁对全球经济的一个看法。所以陈大哥这么一听，我们全球的经济卡在前面发展有限，对，然后呢，未来式又接不上来，对不对？对，没有错，因为货币政策我们影响的就是货币的价格，宽松，对，资金的价格嘛，就是我要花多少钱去借这一笔钱，对吧？如果这个价格很高，我就不太愿意借；如果价格很低，我就愿意借。但现在不是这个价格的问题，来进入到下一张我的字卡。好，陈荣大哥要讲下一张字卡，来先请回座。他效率怎么那么好？还没请回座就跑回座。OK， 刚刚陈大哥讲到关键了，低利率环境之下，只要大家对未来还是偏保守、不乐观，再便宜我也不想要借钱，东西起不来，低通膨、通缩的环境迟早要面对。所以呢，财政政策准备好了吗？杨总裁的警告，大家听懂了吗？只是懂了之后又如何？下一步又该怎么办？全球经济，好，包括我们台湾呢？台湾又该如何因应？我刚刚的第二问还没问，待会儿陈宏大哥会来说清楚。但这个我要先问了，炫哥准备好了哦，把美股跟美元超级比一比，美国股汇前线独家比清楚。对啊，这个股汇市啊，它的相关性怎么样？就是美元跟美股的关系，那我们就可以推美元跟台币的关系。那再推台币跟台股的关系，我们把这个关系股汇市弄清楚，可以解决很大的问题，对投资分析有很大的帮助啊。但是呢，很难，真的很难啊！各位不妨听听看我搞了一辈子啊，到现在还是晕头转向啊！太赞了！但炫哥这个的关联性可是我们今天前线的独家喽。另外一个，上个礼拜国民党初选结果，谁代表国民党选总统，答案才会知道。我们前线好像看出一些端倪了，是吧？今天其实就可以看出有那样的答案。我们等一下好好跟大家分析。再来10点钟你一定要锁定10点钟反向操作。我们今天会给你有一个确定点，然后胜率高达80%以上的操作，到底要如何做？10点钟，好期待哦！谢谢汉城，10点钟反向投资一定赢。今天他最后一棒，听看看带来压轴的好东西，但这是好东西吗？
我在想，大家一直追买，应该是吧？有一档国内金融债 ETF， 大家狂买，可是资金那么宽松，大家都在买债 ETF， 您觉得这样的方向对或不对？有该注意事项吗？好，没有错。今年以来呢，这个大家都在预期降息，所以资金呢去拼命的跑到债券市场去。那债券市场这样，台湾的债券 ETF 的规模也创新高了哦。不过呢，是不是投资债券就一定很安稳呢？那其实债券也是有一些风险的。我们11点之后跟大家说，有风险哦。所以11点钟，今天奇芬姐告诉你，债券型的市场机会、风险各在哪？透过刚刚陈荣大哥这么一讲，我们约略懂了，原来全世界各国央行现在用了降息的策略，只为了刺激经济。但杨总裁说，可能已经用到极致了，能够帮助的也有限。陈荣大哥，请上来。待会儿还是想问哦，陈荣大哥的下一张资料，大家还是用降息啊，所以它是怎么样？头痛医头，脚痛医脚。因为过去有效。过去有效，过去有效，所以呢，大家都觉得现在应该也有效。那待会我来讲说这中间的差异。好，我们先讲就是说，为什么我觉得这一次比较没有效？主要原因是因为现在的利率水准本来就不高。对呀、刚才瑞涵有一张表，来，可以再给大家看一下了哈，因为好几个国家我把重量级的影响到我们的美欧德法。欧德法其实就是欧洲央行，看一个就好。中日韩台这个地方都很低啊。对啊，这个利率真的只有美国是正利率啊，其他的真的一点点，在中国大陆这一点点，在1%多。对呀、非常的低。好，现在的利率水准这么低，然后再加上呢，因为前几次宽松，美国的 QE 有3次，欧洲不知道多少次，日本也不知道多少次，中国放水那个真的是放到不知道怎么讲。资金宽松已经不是一个很大的问题了，对吧？非常宽松啊，没有在欠钱啊，从头到尾都没紧过。对呀、他没有收过，对呀、收一下大家呱呱叫，川普那边呱呱叫，然后呢就不敢收了。但是问题是，那么样松那么久，资金那么多，那么长时间 ，GDP 经济有起来吗？起来一点点，掉下来的速度更快。对，所以为什么我说这一次的感觉比较没有那么效？因为现在的时空环境。跟10年前、跟20年前不一样。20年前可能10年前是怎么样？资金很紧、很少，然后利率很高，所以呢，我只要降，我只要放水，那马上有效。可是现在比较没有效。你看用降息来提振消费跟投资，消费我就是刚才讲 C， 投资就是 I。譬如说我利率很低，那你就会借钱来买 iPhone 啦，借钱来买汽车啦，没啦，现在没有那个感觉。对，利率很低啊，所以你厂商，比如说台积电，就会再借更多钱去盖12寸晶圆厂，去干嘛的？好，第3个，我觉得这个是统计数字，因为我看过过去20年联准会啊，它连续，我这里讲的连续降息哦，就是说它不是降一次马上又升，不是连续降，比如降一次，下一次又降，又降又降。连续降息在这过去20年只有2次，那这2次一般来讲，它的时空环境都是伴随着大风暴。好，这是过去20年，你看嘛，从1999年到现在2019年，是不是20年？是20年的过程里面，联准会降息就这一次嘛，这一次嘛，对，就没啦。你有看到它连续降息吗？没有嘛，对吧？哈，那这里的这个利率是6.5，这里的利率呢，后来降到剩1%，然后呢，后来发生什么事？好，这一段时间就是.com 泡沫，网络泡沫。然后那个时候我讲一下，因为讲美国股市，可能大家对那个指数没有概念，我讲台北股市好了。这里呢是10393，这里是3411，这样有印象了。好可怕，就那一波哈，所以你这样就有印象了哈。对，那这里呢是这一波下跌，一开始是5.25，2007年之前哦。对，然后后来降到变成0.25或者0，好，0到0.25。这边呢，就是几乎已经来到零利率了，0到0.25，而且从这个时候开始哦，美国联准会让它的基准利率是一个 range 而非单一数字，从这时候开始。对，那这个台股的点数呢，9859，这里就3955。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这一次就是全球金融海啸，大家知道08年的2008次级风暴，次级房贷风暴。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过去20年联准会连续降息，我讲是连续，
20年就2次经验，那这2次经验呢，它的背后都是大风暴，所以他才要这么做，否则正常的状况，就像我刚才讲的叶伦叶奶奶，大家还记不记得，在他任内是不断的赶快抬高利率，对吧？我抬高利率才有办法应付下一次的危机，对，就像这里，我抬高利率，我才可以降，我抬高利率，我才可以降。那现在我抬到这边，虽然可能没有那么理想哦，如果能抬更高更好，可是现在2.25，你说开始往下降。到底它背后是什么样的原因？我觉得这个还有待观察。而且你现在看零轴在这儿，它往下降，如果真的进入降息循环，对，它的空间只有这样。以前的空间是这么大哦，空间这么大哦，对不对，陈大哥？而且最重要的是，以前这样会有感。房贷，假设你付房贷好了，假设你借2000万的房贷，利率5%跟利率1%，你会不会有感觉？差很多啊，一口气少了4万啦。对啊，所以我就说。以前降息，10年前、20年前，这个降息会有感觉，对。但是现在降息会比较没感觉。然后呢，你把它清掉之后哦，现在降息没感觉，是因为它的幅度太小。对，幅度太小。刚刚陈宏大哥的这一张的图表读出了2个重要的意涵，我稍微帮您插播解释一下。降息而后伴随风暴，先降，然后呢？再风暴，这种大前提来自于降息之后市场上的钱多到不得了，所以拿去炒股啦、炒房啦、炒大康啦这些的开公司啦，引起了过度炒作下的风暴。但是呢，这个地方比较像是风暴产生之后赶快降息，因为呢。国家快垮了，经济快没了，风暴产生之后，赶快把钱散出来，不管它，反正钱先散出来再说。所以风暴之下，赶快降息，有这样的前后2种因果关系。对，没有错。所以这一次哦，当然我觉得它的主要的原因是因为他担忧贸易战。贸易战如果打得很凶的话，因为你想想看，也许美国的伤害很小，可是毕竟来讲，全球是一个地球村。所以我先要个答案，这个先不要清哦。您觉得如果啦，这次连鲍尔真的陷入到或进入到降息循环的话，它到底是这一种还是这一种呢？请问？我觉得2种都不是，是同时。同时，就是说他要看到明确的讯号之后，他才会降息，他也不会预防。他也不要落后，就是说，譬如说，我举个例子好了，假设美国在公布一个什么经济数据真的很烂，导致譬如说道琼好了，一下子就跌了300点、500点。OK， 好，那时候它有降息的正当性。所以这次就会，因为它来自于川普的压力，对，它将会处在风暴真的已经来袭了，打到头上了，发现不降不行了。他现在都是跟你讲，我在旁边 stand by 嘛，他现在都这样讲而已，他没有说我马上要降啊。那他会做好完全的准备，降息的。那这里的完全的准备就是说当我看到风险，我去做这件事情。了解了，所以这张图我们就这么样结束掉了哈。因此我们刚刚的问题答案已经公布了。总之呢，您降吧。未必 hold 得住，但是问题2了，现在川普引起的全球贸易战跟川普没关系的小战场是在这亚洲国家的日韩哦，对，所以日韩的贸易战，昨天我们杜子成杜大哥也说，就怕扩散成为经济战嘛哈，所以如果是这样，台湾的风险呢，还是台湾有机会呢？避风港股呢？陈宏大哥啊，我在揣测，这避风港股会不会来自于比特币相关概念啦？您看一下，因为脸书说他要推加密货币之后，比特币大涨，虽然最近呢，美国官方有对于脸书币稍微喊卡了，所以比特币下跌，但跌也不多哦。现在的价格在这，您自己看看就好。我期待是在这，今天传出来哦，比特大陆是一家公司。他传出来说，他跟我们台积电下大单，而且是7奈米的大单。今天比特币相关概念股来，请看，全部都大涨了。所以如果在大环境我没办法掌控，相关的台湾的避风港股应该会窜起来吧？如果要讲到比特币哦，应该再扯另外一个概念，就是跟黄金的概念是一样的，就是说全球央行现在要宽松货币，也就是全球央行要把钞票印钞机打开的意思，对吧？那什么东西是没有办法印钞的？就是比特币。比特币它是固定的2100万个，它不会再增发。所以呢，从保值的角度来看，跟黄金的概念是一样的。就是说，比特币涨，你会发现黄金也在涨。哦，就是这种避险型的资金，怕大家央行乱发钞票的这些资金会往这个地方进。所以我们赶快看一下成龙大哥，我刚刚的2问他的答案呢？对，那以日韩的战争来讲，我还是要特别讲，就是说现在有一点是另外一种形式的世界大战。就是以前啊，比如说我跟你之间国家之间有争斗，我就飞弹炸过去了，
对不对？我就如果以前啊连在一起，我们坦克就开过去了以。前是真的开打，啊，现在不是哦，现在是我跟你有一些矛盾之后呢，我用经济的方式，我用贸易的方式来制裁你。那这个看起来呢，好像还蛮有效。所以呢，最近呢，日本、韩国开始拉这个美国老大哥来谈。但是我跟您讲哦，经济战哦，对，伤害比真的打起来更可怕哦，因为经济战是长的、是大的、是严重的。对，好，那对台湾会怎么样呢？一开始我们是受惠的，为什么呢？因为譬如说，假设这一次打的比较严重，叫记忆体，对吧？韩国的像三星啊、海力士受影响。好，那记忆体的价格第一个会涨，对吧？因为呢，产能被限制了嘛，对，所以我记忆体的价格是不是就涨？那我记忆体的价格一涨，那这些我没有被打到，我是不是就受惠了？对。所以美光大涨啊！如果你有机会看一下美光的股价，上个礼拜就已经涨，这个礼拜又再创新高了啊！你看，美光的股价再创新高，对吧？哈，那我们来看台湾的，像南科。南亚科啦，对，南亚科、华邦电，哇，这个是涨一段，然后这是除权息之后再涨哦。华邦电也是，华邦电也是啊。最近外资都在买这些，对。但是这里我要提一个重点，因为今天如果你看这些股票的分，你看南亚科也好，你看华邦电也好，今天的分全部都开始往下杀，而且成交量爆得非常的大。你看华邦电，为什么会这样？对，旺宏今天的成交量爆到20万张，为什么？然后留了那么长的上影线，量太大。然后我告诉各位，因为今天呢，3大法人全部跳进去。如果你看一下外资跟投信的买超前10名，来看一下喽。你看旺宏、南亚科、半导体这些，就外资买这2个，然后你看一下投信，旺宏、华邦电、南亚科全买了。今天法人进去，反而有人倒出来。好，今天是有这样子的一个筹码面的一个大换手，留了很长的涨上去把它卖下来的上影线。那请问，我今天没有卖掉的人，下个礼拜该怎么办？就如果有高，先走一趟，因为高档爆大量，留长上影线，这不是好事情。如果没有高，我卖还是不卖？应该会有高，因为它这一次下来的幅度，因为这个人气还在。不过幸好了，观众朋友听我们的，大概在这个地方都买那些的旺宏啦什么，对，所以你多多少少都有因赚到。为这件事情，我记得我们在上礼拜就讲过，对，所以你要进也是上礼拜就进了，不是今天才在那边愧羞。所以上个礼拜、上礼拜，当你们在看政治的时候，前线就讲过了，您的这一段就没赚到了。你看旺宏，嘿，好，请导播打周线60.9，对不对？好60.9嘛，就是这一次的最高。对，你从那个黑线开始算，算到这个礼拜89周。哎呦，刚好89周，幸好陈文大哥、炫哥有补充，转折了，上影线了。对，但是老天的意思，所谓3大法人也不懂，对不对？真的没有 OK， 提醒您该说的我们都说了哦。从大哥有说下礼拜有高有赚到，跑一趟。对，没错，知道了，稍微注意一下哦。那再来呢，我们要讲说比较不好的部分，刚才是讲好的哦，再讲不好的部分，就是说，因为毕竟来讲，韩国啊，在记忆体跟 OLED 面板的供应量太大，对，就是说没有人能够衔接，尤其是这个 OLED 面板。韩国占了全球 OLED 面板的供给面90%。对，那你要知道，现在全世界的高阶手机品牌高阶手机，就用 OLED， 一半以上都要用 OLED。所以如果今天我拿不到 OLED， 那就其他的零组件也不需要啦。我也没有组装啊，我连 OLED 缺的那个什么都用不到。所以对于台湾下游的组装跟其他手机零组件，会不会受到影响？因为我没有 OLED， 我就不用其他的了。那感觉上呢，好像我们会先受惠。可是后面呢，如果缺货缺太久，日韩继续打下去，可能我们会受到冲击。感谢陈荣大哥，非常谢谢您了。今天呢，从国际追到国内，精彩的2问，陈荣大哥说的真好。我们现在看一下，这边有讲哈，如果就半导体、记忆体而言，我们短线上是受惠的。果然，今天一份报告补充一下，陈荣大哥讲对方向了。你看啊，去年哦，半导体设备市场规模，韩国去年是第1名的，今年预估哦，我们变成第1名，您看到了吗 ？SEMI 的公布资料，到了明年，韩国跟台湾是伯仲之间。因此结论，第一个重点，不要小看日韩大战，现在的贸易战开打。如果短时间看起来会转单啦，或者是呢3个原料韩国来跟我们买啦，在短线上我们是受惠的，没有错啦。但如果长时间真的再继续打下去，啥都做不出来，您说我们受惠什么呢？所以是短多长空，请小心。这是问题2。问题1，今天杨总裁说得好，宽松的
的货币政策带动经济，以前有效，但陈大哥说未必有效。请您把陈大哥的那张的图记在脑海里。每当联准会连续降息之后，可能而后伴随的风暴，也可能风暴发生之后连续再降息。现在呢，有可能进入到降息循环，但是呢，风暴是前还是后呢？陈大哥说，应该会是在风暴降临的当下快速连续降息。总之呢，降息现在有没有用？可能可用的力道变小了，但是降不降呢？还是要降，因为现在呢，全球经济不断的走下坡，这就是今天陈大哥所带来的重点，跟您做一下分享了。赶快进广告，回到现场之后，来听看看炫哥的，把美国股汇拉到台湾股汇，找出什么的关联性呢？要看美国股汇之前，我们先来个小复习。炫哥曾经教过，当台币走升，代表钱是进来的，所以钱进来就会买股票，台股就会涨。真的是这样吗？所以呢，台湾的股汇是高度正相关。来，请看，这个是台币。往下是走升，往上是回贬哦，然后这边是大盘，因此开始对过来喽。这边。台币呈现了走升，有没有看到方向？走升，台股涨，台币走贬，台股跌，然后再来台币走升，台股涨，真的太准了。还有接下来乖乖的来了，前面都对哦，反正钱进来了，台股涨嘛。但这个地方台币哦，钱离开了贬，台股竟然涨了。就只有这个地方不一样而已哦，这边不一样，我们打三角形，而后都一样了。台币升，台股涨，台币现在回贬了，台股涨不动了，这是现在的情况。因为我用月 K， 所以这是7月份2019之后哦，当台币回贬，台股就有点涨不太动了。所以呢，这个炫哥之前教的完全吻合，就只有这个地方不太对，待会炫哥会解释哦。怎么那么巧啦？我跟你讲，既然美国的股汇跟我们这个走的一模一样，正相关系数也是高的。来看下一张了，不相信来拿证据给您看。这张呢，我帮您画的，但您不要看得太复杂。反正呢，蓝色的这条线就只有美元的上是升，下是贬。黑色的这个框框，蓝色的字是美元的升跟贬，红色的是美国股市道琼的涨跟跌。为了避免让您乱，在道琼我就只有把数字 match 写在那里而已，并没有画出另外一条线。开始我们一块看喽，这从2011年走到2019年的7月份，现在，所以喽，从2011的5月份，美元72.7升到80.19，美元升了1成，美股道琼涨了3.6%，美元从这个地方，时间我就不再念了哈，这个地方升到这儿，美元升2.4%，美股涨6%，美元升了3.8%升，美股涨9.2%，到这边都一模一样。正相关，直到这边开始变不一样了。美元从103.8，这是2016年的12月份，美元从103.8贬到2018 2月份的88哦，贬哦，钱应该出去哦。前面不是美元贬，它应该要美元升，美股涨嘛，就美元贬应该要跌，结果道琼竟然大涨了31%，就这个三角形这边很特别，可是往后又一致了哈。当美元升，美股道琼涨，到现在是正相关，因此清掉之后，总共我们抓5次，从2011到2019的现在，总共抓5次哦。这个 tempo 同向的美元升，美股涨，几率高达80%，但反向的美元贬，钱出去了，美股照涨无误，几率只有2成。炫哥，请上来。这一张，炫哥啊，我为了您，我昨天晚上画好久哦。我也比了一天了，昏头转向，实在是错综复杂。真的不是那么好比的。股票只不过是美元升贬中的连带的一环。美元比较大了，股票只是差一环。有时候美元要去联动到原物料，黄金、金银、铜、铁，那个价格，因为它是用美元计价的，油啊什么的用这个计价的，
美元跟原物料又是一环，没错。但是还是中心点还是美元。嘿，啊，有一天金融战争发生的时候，老美这一批人在美元说三道四，它是用来当打仗的。你如果把这个汇率搞垮了，你国家就破产了。对呀。啊，金融战争就是用美元，美元就变成一个武器哦。嘿，啊，它可以当支付工具，当计价工具。啊，它可以当做资金的流动的工具，它可以当避险。当天下大乱的时候，大家要避险，美元也是避险之一。这样各位一听就知道，哦，原来美元呐是多面向的。对。好，所以我们上一集是去讲跟黄金，这是跟原物料的关系。对对对。那它跟有些有比较特定，有些比较不特定。哦，各位你会发现，哎，有些它，所以你一定理不出一个叫做原则。或者定理没有定理，啊，这个关系没有定理，哈，我只能这样说，运用之妙，存乎一心，它是一个艺术性的，啊，在什么时候应该怎么用，在什么应该怎么用，而不是有一成不变。OK， 好，天下没有那么便宜的事。对啊，对。哦，我在这个市场搞了一辈子，还是昏头转向啊，对不对？那我现在提的这个是经验，就是因为我们每天在作战嘛，哈，我在经验上叫做概念式。好，概念，总比杂乱无章好，有一个概念，但是不是铁律，没那么容易，好，那我们先稍微看美元跟美股的关系，那美元贬，我过去这几年的体会是，美元如果是贬，美股会涨，但是这个如果听起来又怪怪的，因为我刚刚抓的是美元升，美股是涨哦，这样的几率比较高。好，所以我们等一下来对对看哈，这个我们都接受啊。所以瑞涵讲，我也没特别说，哎呦你这个我反正我们各位对对看就好了哈。OK 好。我的体会哈，美元贬趋贬的时候，美股啊是趋涨的，但是这个从经济学是。这个从教科书里面怪怪的，美元贬不是美国人的钱往外流吗？对，往外流应该是美股跌呀，哎，不对，但是是涨的，美股是涨的哈。那美元升，当然美股跌。等一下我们来看看哈，就是美元趋贬的时候，美股是趋涨的；美元如果升的，它是跌的哈，是不是这样哈？好，那因为我们观察到美元相对的低点，就是贬到相对的低档，它就是美股相对的高点。对不对？它是互相关嘛，就是美元贬，美股是高，所以美元的低点应该是美股的高点啊。所以意思说，如果你希望美国股市涨，那就是它贬越好，对不对？好，那现在的氛围是好像美国都在讲降息，所以如果美国降息。那美元应该就偏贬啦，对不对？降息应该要贬，好，那是不是代表说美股就会涨，就会走升？就是现在的氛围，我现在讲的氛围哈。那现阶段美元相对高，现在美元算高的，好，因为现在是97、96，对，97、96嘛，因为第一应该是70几的位置嘛哈，所以应该是美元现在是相对高，好，但是。那相对高的意思是未来不是要走贬吗？但是问题美股已经创新高了，创历史新高哦，道琼、标普、纳斯达克。所以投资人这个解读好像很错综复杂，对不对？这就跟我刚刚看那个图是一样的。我现在跟瑞涵都一头雾水哦哈。好，所以我们再看哈，美元未来若是走贬，就是贬的趋势，那美股啊将会走得更高。现在已经创新高了，所以如果我们断定美元未来的趋势，因为现在在讲这个嘛，对不对？降息啊，美元走贬嘛，所以未来如果是像现在川普喜欢的，或者 FED 现在在国会正好像一副要降息的样子，只是多或寡快跟慢而已。所以如果未来是走贬，那美股将会走更高啊，是不是真的这样？好，我们来对对看。好，我们有一张图，这个是美元指数升贬，美股道琼涨跌。对，从今以后，投资者你对对看。好，这个对啊，看你是要对哪一段，要对到多细。结论会有偏差。一定会有偏差。好，那我现在是用比较一个大方向的格局。好，我要讲哈，好。这个地方，
这是美股最低的位置，对不对？美元最低，美元好70是美元不是最低吗？对，这个位置你把它对下来，这个就是美元最高，这个是历史高，这是金融海啸前呐。金融海啸的时候啊。在金融海啸还没发生的时候，美股不是涨到历史高吗？以道琼这里是14000点，14000点，那时候美元是一路贬的，好，所以我才讲说美元一路贬，美股是一路升。哦，好，这个好啊，这个美元是从哪？我们把它消掉哈。美元这里从多少？从121那个地方一路贬下来，就是从哪里 ？SARS， 它贬了几年？它贬了超过5年呢。所以这个股市啊，它就是一路涨到这个地方，这是金融海啸，所以它贬到底的时候，就那个美股就涨到高了哈，所以美元的低点就是美股的高点，对不对？后来你看哦，美元不是突然跳起来吗？走升了，大升，对不对？70升到大概85左右，对，升到这里，所以这一波不是大升吗？对，这里就崩盘。这个是什么？这是金融海啸哎！你现在看起来一点点，哎，这个叫做世纪金融海啸啊！2008年刚刚陈大哥说的次贷风暴，14000跌到6400哎！对，哎，14000跌到6400，这个腰斩啊！这个是跌了将近1年多，美元从70一路升到这里，全世界股市是崩盘的哦。这里很明显就是刚刚炫哥说的。美股狂跌，股灾，我买美元做避险，所以美元的其中一个功能就是避险，就避险嘛。你的所有你什么东西钱不要摆哪里呀？所以大家就争相去买美，但是问题灾难是从美国引爆啊。对啊，大家说哎呦，那美国有问题。但是问题，你不买美国，谁有问题？对，那时候大家如果地球上有问题，美国是最没问题的啊，因为我们都灭亡了，最后最强的那个是最后死的嘛。你看多现实，问题是他制造的，结果呢，到最后最没问题的，大家还是认同是你。对，美国它火灾，赶快远离美国。但是那时候你发现，那我钱摆哪里？最后摸摸鼻子，还是买美元，因为听说全世界你最稳。对啊，你知道那时候2008年大家都很无奈，就是炫哥这段话，真的啊。火灾那一个最有钱了，这样各知道吗？所以你远离火灾的时候，也就你有钱，最后你还是买有钱，所以这个是现实。所以最后全世界，我看还是台币好像不太稳。这个天下大乱的时候，我看买美元至少比较稳。那你觉得美元不够稳，就买黄金，就是这样的意思啊。所以这里下好之后，美元这里不是又贬了一波吗？对耶。它这里不是又从这里这个最高嘛，这个最低嘛，是吧？这里又贬了3年，所以美股就从这里涨到这里，你看。哎，这样看好像又对，又变负相关。它贬的时候，贬到最低的时候，它涨到最高。这是民国100年。对，就100年啊，结果呢，哎，美元又开始升了。开始升的时候，这是为什么开始升？欧债危机。2012。这里就是欧债危机，欧洲啊，欧债危机，那一定是欧元赶快去追。欧元不要。又有危机，又赶快抢美国的东西，对不对？啊，这时候这个是欧债危机，跌下来了。跌了。好，又跌下来了，但是这里是横盘。对啊，炫哥来先请回座哈。这个我们就不要清了哦。炫哥拉的时间比我更早，因为我刚刚应该是拉2001到2019，所以炫哥从2007拉到2019的现在，我们对到2007到2012，看起来变成是十足的8、9成以上的高度负相关，哎。妙了，进广告。回到现场之后，我们再继续追下去喽。所以炫哥的结论呢，因为美元的升贬牵动国际资金的流向，那么台币跟亚洲货币呢，台币就讲到我们台股下个礼拜的行情。回到现场之后继续说。另外回到现场之后，前线第2个大独家来了。下个礼拜1的早上11点钟，您才知道答案的国民党初选，到底谁代表国民党选总统呢？礼拜1您才知道答案。我们今天礼拜5好像提早知道了，因为股价会说话。答案呢？